拍档之林俊杰与 Hebe 假戏真做。前不久在林俊杰的台北演唱会上，绯闻女友 Hebe 不仅现身捧场，还与 JJ 合唱情歌。而 JJ 在唱到我永远爱你到老时，两度望向 Hebe 疑似表白。谈及两人的暧昧关系，林俊杰就赶忙做出了澄清。我是很开心他来看我的演唱会，然后也愿意跟我一起荡秋千。对啊，我觉得接下来就是继续当朋友。对啊，顺其自然就好了。你会再碰到这个吗？没有，我觉得就是一直都是普通朋友。Oh no！ 我觉得就是已经很开心了。对啊，乐翻天综合报道。